那个了，知道吧？被人家那个了。你这个？应该有洞。它到底像我老是对切一下子切的小肉鸡了。这有就这么宽点的狗狗。哎呀，技术片，不找理由了。妈的，你放个黄球放哈，能看得动。 对，没有摸到，没有鳝鱼，你摸都不算翻车哈。它就不叫翻车，它是没在家，大哥们。你只有去钓，然后钓了它不来吃你，你再去抠，看它有没得鳝鱼的。有鳝鱼，然后被它跑了。按道理这个吃进去它就来，你看刚刚那种洞是吧？对，有鳝鱼被它跑了，那就叫翻车了。如果没有鳝鱼的话，证明就是个空洞，它就不叫翻车，因为它本来就没有在家。你大哥自言自语的干嘛？他在念叨说怎么没有鳝鱼啊？这个洞它是这么好的洞，妹儿多不多？妹儿多，大哥。农村的话，妹儿就是有点多。是的，杨哥，是的，杨哥。人上了年纪就要自言自语。不是大哥，以后你不要自言自语了。大哥，以后不要自言自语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说上了年纪的人才会自言自语。欢迎飞龙哥。我咋子是？欢迎东方哥。咋子是自言自语啊？你在那里说，哎，这在哪里去了呀？哎，这个洞怎么空的呀？他们说你自言自语嘞。妈呀，这个没有好像吗？我这不相信。拿来看。我看我在哪里站呢？哪里来？你这里来。看小伙子啥这种啊？这里有一条，哥亲们。这种洞。这个藕的根下面。真的。藕根下面看到没有？谢谢幸福哥的灯牌，感谢哥的灯牌。一个你懂，不懂。在这里，它能踩到了。它在那个叶子下面躲着嘞，大哥们。哎呀，这个好像如果不是黄鳝的话，我就走了，回去了。哎呀，100%黄鳝。谢谢哥的人气票，感谢新谷茂人之大哥的鲜花。哎，原来这种黄鳝，这不是黄鳝了哈。很不好说，大哥，你随时有些时候这个东西你说不准，它有是黄鳝洞，但是你不知道它在不在家呀。哎呀，这个黄鳝好新鲜多哦，没人走过的嘛呢，这个地方。啊。哦哟，好深哦！来了，这下子，哎，拖进去，拖进去了。你在看哪里哦？我看到你这里了，我一直看着你这里了呀。我的杆根呢？这样子安逸了，杆根都拖进去了。你看这个洞，好，够上来。杆根都拖进去了，大哥们肯定在家里这个。刚刚说平台说我大哥辛苦了，喊他休息几分钟再开。老实了。他说怎么下播了？他说5盘封好了，说我在底下打滚。
真的太搞笑了。他说他在地下打滚，8号给他封了。直接给我封了，扣我10分健康分，冻结阴囊7天。我的天哪！科技们站在一起往3万点一点。那个洞在动了，来了。这边的水位在撤了，看到没有，科技们，水位在撤了，这边就要开始来了。谢谢我点点哥，感谢我哥的大灯牌。这条。